时间，我把那个比较重要部分跟各位说明一下。那其实在资料库里面最重要的几件事情哦，第一个的话就是什么，就是把那个我们刚刚讲到啊 SQLite 里面呢，当然第一个我们就是建资料库，所以 Connect 就帮我们代劳，然后会在根目录底下会有这个档，但是它不能直接开启，你必须用其他的 SQLite Browser 之类的程式可以开起来。第二个的话就资料表有没有用 SQL 语法去执行哦 ？OK SQL。那再来的话呢，哈，我们有资料库、资料表啊。后面的话，如果你要存取它的话，最重要就是放进去就新增，读出来就查询。然后另外还有两个，删除资料跟修改资料。所以基本上哦，你把这四招学会哈，其实呢，资料库就大概足够了啦。因为以前我们写一个进销存哦。新增资料库、新增资料表，然后增加栏位嘛，在进销存进货嘛，新增嘛，哦，然后呢，查询库存就查询嘛，啊，如果说哎这笔已经不卖了就删除嘛，啊，资料有变更就是修改嘛，哎，我发现用来用去就是新增、查询、删除、修改，大概就够了。所以哦，如果你们要学习的话，把新增刚刚有讲嘛，再把查询、删除、修改学会的话，其实大部分哦 ，SQL 的资料库操作就足够了。所以待会剩一点时间哈，我会把查询 OK 讲完。那查询怎么查？其实也非常简单。查询的部分呢，其实前面都一样，所以你甚至这三行都可以拿来共用哈。那只是不一样的地方就是这个 SQL 语法 SQL 有没有？那只是 SQL 的这个 SQL 语法变更一下就可以了。所以呢，你可以把上面的这三行复制过来，有没有？然后后面的话呢，不一样的地方就是什么？这个 SQL 语法这两行 SQL 语法的部分哦，我们就怎么样？哎，我们就是select 特别重要查询就 select， 刚刚是 insert into 嘛哈、哦。那后面的话，星号指的是栏位名称。但如果你只要查什么，我只要查。TL 的话，你就 TL， 那就只会秀 TL 那一栏 ，OK， 啊，我全部的话两栏就是一个星号就可以了哈。From 那个 table， 哎，就是那个资料表给他。那 SQL 就是执行，所以上面实际上就是产生 SQL 语法，下面就是去执行，然后丢给 cursor 帮你转接到那个资料库，哦，帮我查资料过来，然后他就查回来，放哪里？一样放 cursor， 哎，所以特别注意哦，放 cursor 的话，但 cursor 等于是 cursor。等于，其实这好像不写没有关系啊。哦 ，cursor 等于 OK， 然后呢，后面的话它会怎么样？它会把那个所有的东西帮你放在那个哪里呢？放在 cursor 里面。所以呢，如果你如果 print cursor 里面好像没东西，那我要怎么样把资料全部再抓回来？特别注意哦，你可以跑一个这个假设我不print， 不过它给你的东西啊。它没有那个栏位名称哦，所以你 print 我自己再加栏位名称编号，然后一个 tab 加一个电话，那分别把这个 cursor 里面，它实际上呢就有一点像一个表，这个表里面的话有总共假设啦，我上面假设有放三笔的话，就是第一笔资料就是第一个cursor 里面第一笔资料，我可以把它抓过来放在哪里了？放在 row 里面一列，然后呢？这个是指的是第一个，所以我用 row 里面的第一个 ，row 里面的第二个就一嘛哈，然后分别怎么样？中间再串一个 tab， 啊，我就可以把它 print。不过这个因为里面 number 好像也是自串的，所以其实这个其实可以不用转型哈，啊，把它执行给各位看一下，执行。那我刚刚本来用 SQLite Browser， 现在就不用了，直接怎么样就可以查回来了。OK 啊，所以查询部分的话，关键的地方就是下这个 SQL 语法。哦，那可以把资料查回来。那接下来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哦，删除跟修改。那其实删除跟修改哦，用到的机会当然哦，我刚刚查询在这里，所以 select 这个地方哈、哦、，OK， 在第48页。那删除的话呢，基本上哦，语法哎，只是 SQL 语法不一样，所以其实前三行都一样。主要关键就是在哪里呢？在那个 delete 这个地方 ，delete from table。那你要告诉他哪一个哦，会有 number 等于多少 ？OK， 所以关键的地方在这里。所以呢，如果我拿这个改好了，假设我不用 print， 或者是说我干脆哦，修改完之后再 print， 所以也许在这边哦，多加一个删除，也有啊查询都一样，
也就是删完之后马上再帮我查出来，那我可以怎么写？一可以在中间把这个这两行一样固定的改成什么呢？改成这个 delete from table 01啊，所以特别注意哦，语法固定哦，不管哪一个资料库都看得懂哦哈。然后呢会有 number， 特别注意哦，如果你这个会有 number 等于哦没加的话，意思就是怎么样？ 全部删光光，所以一定要加一个编号。我把第几笔啊？把第三笔 number 等于3好了 ，OK 哈、哦，哎，帮我 delete 掉。那这个时候不过特别重要，因为我的 number 哦是一个文字哦，这个是一个数字哦，所以啊，如果你是文字的话呢，记得前后要加单引号，这样子。我有同学说，老师那不是用双引号吗？ 我跟各位讲一下，为什么单引号？因为双引号已经被用掉了，有没有？外面我们不是用双引号啊。这个时候呢，如果你要用双引号的话，那会有问题。所以怎么办呢？干脆在里面呢，我们就用单引号，这样就可以解决问题了。OK， 所以特别重要，如果你在 SQL 语法里面的话，你就用单引号啊，外面的话就算了，这样就不会重复了啊，没有问题。我们试一下哦，不过。 不一样的地方哦，这个地方不用 return， 就是让什么让那个资料库物件帮我沟通一下，或者这边哦，其实你也可以什么改成有没有改成资料表物件，因为他们两个都可以帮我传信给资料库，所以你用 com 跟用 curse 两个都可以哦，所以我觉得程式两个好像我都有写了哈，所以有同学问说老师为什么你有的用 com 有的用啊，因为两个都可以啦，比如说我告诉他也可以，告诉他也可以，那其实找哪个都可以了哈。 啊，最后的话只是不一样的地方呢，就是啊，你必须哈、哦、要在这个地方多做一件事情，就是什么，确定说要新增进去的话，什么，把它加一个什么 commit， 有没有？刚刚不是有在新增资料的地方多一个动作叫 commit 啊？不过 commit 我用 com 好了，com 点那个 commit， 确定删除。如果你没有加这一行，你查出来哦，还是没有删除。 OK， 我们试一下删除执行有没有去掉了？啊，如果你要把2给去掉的话，再删除，哎，这样就快没有了。OK， 好，那没关系啊，反正我们练习而已。好，删除 OK 了。最后的话呢，哈，不能再删了，因为我们要修改。如果修改的话，假如说那个人电话号码改成什么？改成颠倒，87654321好了。 OK， 好，哎，怎么修改呢？ 关键哪个？其实只要改这个地方就可以。语法在哪里呢？语法在底下 ，update， 哎，特别注意哦，在哪里？在这里 ，update table 01。特别注意哦 ，set 后面是修改电话，然后会有 number 是多少，所以我把这个哈，这个不，因为我为 sy 了，不过可以把它改回来哈。有没有？可以把这个有没有 number， 假设它的 number 编号是一，所以特别注意哦，前后一样加单引号，会有要修改的是1号。 然后呢，要修改什么电话号码呢？修改成 02989876543321啊，这样 OK， 好，太多了，算了，没关系啊，反正意识到就可以了。好，应该懂的意思吧？哈，那我就直接把它 run 一下，执行，然后顺便查出来看 O 不 OK 啊，其他都不用改，执行，哎，有错误，哪个地方有错误啊？双引号多一个，有没有 ？OK， 它这边有。 语法错误了 ，OK， 执行，好，查完的对不对？哎，没问题 ，OK 哈，啊，因为我们时间非常的有限，所以今天的话很快，新增资料库、新增资料表、新增查询、删除、修改，啊，下一个礼拜的话我们要再带其他的 sample，OK 哈，那我们今天哦先到这里好了，啊，回去可以先试试看那个会员资料，把它全部放进去，然后再把它查出来。再做删除修改练习，好了 ，OK， 好。